打开新视野，思路全接触。观众朋友们，大家周末好！这里是陕西卫视每周日为您准时放送的《思路新视野》，欢迎您的收看。思路上正在发生的就是我们正在关注的。首先，让我们走进今天的思路全扫描。2017阿斯塔纳专项世博会中国国家馆日7月5号拉开序幕。当天举办的系列活动聚焦中哈能源合作，展现中哈两国人民友谊，促进中国与各国友好交流。场馆以未来能源、绿色思路为主题，着重展示中国在传统能源转型、新能源开发、绿色环保和可持续发展等方面的新理念和新成果。开幕式后，还为参会嘉宾献上精心准备的多媒体舞蹈、钢琴独奏、武术、杂技等节目。内地与香港债券市场互联互通合作开通仪式近日在香港交易所举行，这标志着内地与香港资本市场互联互通揭开新篇章。据了解，债券通是内地第一次允许境外投资者通过内地与境外债券市场的基建连接，投资内地银行间债券市场，对两地来说是一项互惠共赢的计划。7月9号，首条丝路高铁宝兰高铁正式投入运营，它打通了中国铁路横贯东西的最后1公里，使甘青新3省区融入4纵4横全国路网布局，实现了与中东部地区的大贯通、大贯联。开通运营后，西安至兰州运行时间将由8小时缩短至3小时。宝兰高铁开通后，不仅大大缩短西北地区与中部地区的时空距离，促进了区域间人员交流和经贸往来，对增强我国与中亚国家的互联互通，推动丝绸之路经济带建设具有重要意义。说起陕西，除了闻名世界的兵马俑、大雁塔等名胜古迹外，陕西美食也是名扬四海。由郭涛、黄渤主演的电影《高兴》里面就有一段专门描述陕西美食的片段。你这儿有啥吃的呢？咱这都是泡馍嘛。啥是泡馍呀？你连泡馍都不知道？牛羊肉泡馍是在西安的经典传统。要吃的好，我可讲究的赠送。馍呀自己备，还得配上辣子酱的糖蒜。料中为中，肉烂汤浓，还有暖胃功能。不少网友说，看了这个片段后，就有了超想吃顿陕西美食的冲动。说起陕西美食，就不得不提到几个招牌小吃，不管是酥脆可口、香而不腻的肉夹馍，香弹劲道的擀面皮，还是汤浓肉烂的羊肉泡馍，提起每一种都让人垂涎欲滴。难怪很多国内外游客一来到陕西，就要先去品尝陕西美食。真是了不得。We want to try dumplings, yes. We're looking for dumplings. We heard they're very good. I just bought it over here, and I think it might be babaocha. I don't know. It's very sweet and nice and cold. We tried so many different type of noodles, but it's definitely it's very spicy. We had barbecue, we had fish. There's so many different types, and like I said before, it's something that we've never actually tasted in Australia. We had dumplings and what did we like a pork sandwich. Nothing too crazy, but yeah, it's good. The food's really good. Yeah. Both are very good taste, so we like to come here. 唐代诗人贺朝曾经写诗云：“玉盘出快里，金鼎正烹羊”，描写了大唐美食受到久居长安外国使节的青睐。如今，随着全球化进程的不断发展，越来越多的陕西餐饮店凭借着陕西风味美食走向了世界各地。在美国华盛顿一家名为川陕名吃的餐厅内，这样宾客满座、生意红火的场景，可是该店近2年来的常态。And we love all the different flavors. We love the way that the Chinese food uses so many different kinds of spices and vegetables and meat. I love the preserved vegetables. You don't get that a lot in American food. 川陕名吃的食客络绎不绝，而且每份点餐的价格也都比国内高出了好几倍。一个肉夹馍卖5.95美元，一份凉皮儿卖5.5美元，折合下来相当于人民币40块钱左右。生意红火，老板柳琦自然是喜上眉梢。可是5年前，他刚开起这家餐厅时，心情却没这么好。当初这个餐厅开的时候，还不是以陕菜为主，我们是川菜馆。因为在美国川菜馆很多，所以也显不出来它的特色特点。
在美国，川菜馆不仅竞争力大，而且美国人对辣的接受程度不高，所以柳琦就不得不为日渐萧条的生意而发愁。可是让他没想到的是，陕西老乡的一份乡愁，竟然使他的饭店柳暗花明。我们纽约的一个陕西人，他很喜欢做陕西小吃，到我们店里来了以后，就在试做这个凉皮、肉夹馍。做的时候呢，我就把亲朋好友，包括我的女儿，还有他的同学都叫过来。吃的时候呢，就有一个年轻人留学生是在陕西安的，他就把这个信息在微信上发出去了。让柳琦没有想到的是，第二天一大早，餐厅里挤满了要求品尝中国汉堡肉夹馍的顾客，大家都是看到了关于肉夹馍的消息，赶来尝鲜。我就知道这个陕西菜的这个威力，我们就马上组织人和西安对接，就开始做陕西小吃和陕西菜。凉皮儿、肉夹馍、岐山臊子面，这些陕西传统小吃一时间在华盛顿名声大噪，川陕名吃店也一跃成为当地的著名餐厅。其实陕西餐厅走红华盛顿并不是个例，在澳洲、在加拿大、在新西兰等很多国家，陕西餐厅正如雨后春笋般出现在世界各地。不仅如此，一些外国人也加入了制作陕西美食的队伍中来。其实，陕西人除了通过在海外开店来推广陕西美食外，依靠互联网发展起来的电子商务，则成了陕西美食走出去的新渠道。打开淘宝，输入“岐山擀面皮”5个字，满屏红艳艳、香辣辣，标注各种品牌的擀面皮图片，就这样映入眼帘，勾起的是食欲，想起的是美味。擀面皮是陕西岐山人日常生活中最普通的一种地方小吃，但近年来随着电子商务的普及和真空生产的发展，小小擀面皮已经成为岐山人创业的首选。镜头中这位正在忙碌的姑娘叫邢燕，是一家专卖岐山手工擀面皮的网店店主。每天她的工作内容就是打开网页，查看订单，与顾客沟通，然后打包发货。将近2年的努力和发展，我的网店现在人气还挺不错的，积累了一大批的回头客。现在我网店的1年的销售量可以达到10几万份吧。10几万份能卖30-40万元，一方面比上班赚得多，另一方面也能通过互联网让祖辈几代人都在做的擀面皮事业得到更好发展。据了解，岐山县2016年的电商营业收入为1.2亿元，其中擀面皮的销售收入就占到约60%，平均每天至少有10万份岐山擀面皮通过快递的形式发往全国各地，甚至欧美国家。据了解，陕西特色美食走出去项目已经列入了陕西省“13·5”规划中，陕西美食走出陕西，融入世界美食经济的首选项目之一。为了能让陕西美食更加国际化，陕西省商务厅、外办等部门组织全省的名家大厨在标准化上下起了真功夫。取110克面剂，用纺锤形擀面杖擀制成直径约11.5厘米、厚度2厘米的圆形馍坯，用左手拉右手提的方式放在打馍炉的顶部烙板上进行烙花，在无油热锅里放入饼坯，小火慢慢烙至翻面，才能保证皮酥内软。做好的腊汁肉成品应是肉色泽红润、软烂醇香。这段不是食谱却胜似食谱的描述，来源于西安市质量技术监督局于2016年5月发布的《西安传统小吃制作技术规范》。除了肉夹馍，该规范还对牛羊肉泡馍、葫芦头泡馍等5项陕西地方特色美食的制作出台了标准，把口味都进行了全面的整合，符合了大多数人的口味，是一个中性的口味，容易推广的口味。一些西安传统美食的经营者、制作者们在推广陕西美食的过程中，逐渐发现缺乏相对统一的制作标准，容易导致行业内鱼龙混杂，以致百店百味各成一类，影响其作为地域品牌的辨识度。要让西安传统美食走出去，就得依靠标准化的指导和推广。
我们用这项好的技术引导行业整体质量提升，但是并不限制它的创新的多样性。只有标准化的才可以连锁化，才能规模化，产生更大的效益。原来，制定制作标准并不是泯灭不同厨师的个人经验和技巧，而是希望通过标准让陕西特色美食的加工制作更加规范化，将它们打造成名副其实、货真价实的地方品牌，突破地域传播的瓶颈，助推传统小吃走出国门。我们也做这个调研，普遍的这是按标准做了以后，他们是原材料降低了20%。而利润增加了至少在30%以上，可以说产生了很好的效益。另外的表现在我们好多的小吃走出去了，比如说肉夹馍，到了新加坡，到了纽约，到了澳大利亚，这就是一个体现。不但做强做大，更要走出国门。那说起美食，它总是跟旅游密不可分，因为在旅游的过程当中，或多或少都会品尝到独具特色的地方美食。这不，最近一位陕西女孩就独自来到了位于欧洲西南部的一个美食国度西班牙。她说，在那里她有一些惊奇的发现，让我们一起去看一看。大家好，我现在是在西班牙的巴塞罗那做客。西安也有一家西班牙餐厅，这里为客人供应地道的西班牙菜。吃着地道的西班牙美食，欣赏着热情奔放的弗拉明戈舞。几位坐在大雁塔脚下的陕西消费者感受到的却是纯粹而浓郁的异国风情。比较想去西班牙看一看，他们那边还有更多好吃的吗？我觉得吃着整体感觉还算比较符合我的胃口。而为顾客们提供这些美味食物的，则是来自西班牙的大厨乔迪。他告诉记者，在西安的这家餐厅，点单率最高的菜品就是海鲜烩饭了。海鲜烩饭源于西班牙的鱼米之都瓦伦西亚。据说是早期的渔民为了避免浪费食物，将当日卖不完的海鲜和饭加上香料焖出来的简单食物，慢慢就演变成今天西班牙的招牌料理。很久以前，西班牙人来到中国，他们把米从中国运到西班牙，我们才开始做烩饭的。如此说来，西班牙这道有名的海鲜烩饭，原来与中国还有着密切的联系。其实说起西班牙美食与中国的联系，还有一样美食同样让人感到惊讶。是否觉得它跟我们中国的国民早餐油条很像呢？其实，在西班牙，它也叫油条，也同样是西班牙的国民早餐。西班牙人我们非常喜欢吃甜，我们放那个糖，然后我们糖和巧克力一起吃油条。这个油条看着和我们吃的那个差不太多，口感也不太像油条，但是软软的江米条那种感觉吧。远隔重洋的两个国家，为何在饮食上有如此多的联系和相似之处呢？据了解，16世纪许多中亚甚至欧洲地区的食物，随着丝绸之路慢慢进入中国家庭的厨房。而在伊比利亚半岛的历史上，西班牙也受到了亚洲的影响。姜、茴香、大米的引进，改变了西班牙的饮食结构。千百年来，丝绸之路像一条隐形的丝带，将西班牙和中国连接起来，使得两国的人民饮食文化有了千丝万缕的联系。已经来西安1年多的乔迪和哈维尔，除了在餐厅吃工作餐，平日里则更喜欢吃陕西风味的各种面食。喂，您好，我们要2份边2份，好麻辣。陕西小吃种类繁多，而乔迪和哈维尔最喜欢的要数边面了。因为西班牙人平时都在吃在超市售卖的意大利面，所以对于他们来说，手工现场制作的面条口感十分特别。这个面不同于包装好在超市卖的面，是手工现场制作的，里面有蔬菜，很新鲜。有很多不一样的味道，有辣的，有酸的，然后这个的味道一起有很好的感觉。乔迪和哈维尔告诉我们，他们因为西班牙美食来到陕西，如今又因为陕西美食而爱上了西安这座城市。他们也计划在这里待更长的时间，进一步了解陕西美食，了解陕西文化，希望能通过美食这一载体，进一步促进两国人民的文化相。在陕西
从民间到官方，大家都意识到了陕西传统风味小吃所蕴含的巨大机遇和巨额财富。特别是在“一带一路”倡议提出之后，想要走出去到海外发展的个人和企业也是越来越多。那么，陕西的这些特色美食如何更好地走出去呢？如何才能够形成像肯德基、麦当劳那样的大规模的跨国连锁餐厅，做好做大品牌呢？接下来就让我们来连线中国社科院副研究员吕文丽。我觉得现在呢，这个连锁化的一个基础一定是标准化。那么我们陕西美食要想走出去走得好、走得稳、走得远一定要借鉴西方的经验这样的话呢，我们才有这种连锁化的可能我记得这个去年西安这个质量技术监督局曾经发布了一个陕西5种小吃的制作的一个标准那么其中是有很详细的规定，包括这个表面面的这个每根面的这个宽度、长度肉夹馍的这个馍的大小肉的这个肥瘦的比例都有严格的这样的标准但是这个标准呢，它只是它具有推荐性它不具有强制性。那么我们也希望这个在陕西美食在这个保持自己传统的风味的基础上呢能够进一步的标准化，有所改良，这是将来能够走向世界的一个基础。了解陕西的人可能都知道，很多陕西美食的背后都有一段精彩的故事或者传说。菜肴作为文化的载体，其实还承担着传播传统文化的使命。那么您认为餐饮企业在走出去发展的同时，又该如何把我们中国的传统文化也传播出去呢？前几年呢，是中国有一部非常火的一个美食的纪录片，叫《舌尖上的中国》。它法文版呢，在法国播出了之后呢，也引起了法国民众、法国消费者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兴趣。他们透过美食看到了中国文化的博大精深看到了中国人的精气神儿他们从此之后呢，对于中国的美食有了进一步的了解，他们更加的接受中国的传统美食。那我想呢，这个我们可以通过多种的形式在这个美食上进行宣传，比如说可以在店铺里面我们可以进行一些肉夹馍、表面面的这样一个制作的表演，或者是在墙上贴一些这样的广告说明一下这些小吃的这些起源和它背后的文化。好，感谢吕老师参与到我们的节目当中。这期的丝路新视野就到这里结束了。今天节目的最后呢，我们一起来欣赏西班牙的美景。下周同一时间，我们再见。